大家好，我是顾爱修禅。这个视频呢，咱们深度点评像圣心力能、多福多、华友钴业、甘丰锂业、天赐材料、天齐锂业、诺德股份、永泰科技。那么这些个股呢，有一个共同的特征，都属于锂电池方向。也就是说，当前锂电池持续火爆，那么锂电池方向还能走多远？好，那么咱们先看锂电池板块指数，然后呢，再结合个股技术点评，仅供参考，不作为买卖依据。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像整个锂电池板块指数的一个技术表达。好，那么前面呢，其实咱们在跟踪锂电池方向的时候，给大家讲到过它的一个视角，更多的话呢是有机会走趋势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从几个维度来去看。第一个维度的话呢，是从量能，因为呢它前面在这个节点当中反弹，好，它的结构来讲是属于回撤低点在抬高，然后呢反弹过程当中均线是多头排列的一种状态，量能来讲呢，它是属于温和的放量的状态。好，那么果不其然，像今天的话呢，直接创出了新高，突破了前面的高点。那么对于锂电池板块指数还能够走多远这一块呢，像在它量价齐升健康状态之下，我们不用盲目的去猜什么时候见顶，但是呢，我们跟踪的一个视角很重要，就是说在它反弹的，我们来看它在以往一波又一波行情当中，它的一个过程，往往呢经历是缓涨，然后呢加速再加速，最后的话呢才出现这样的一个见顶的特征。它每一轮行情里面，其实对于这类方向来讲，我们会发现，好，首先呢缓涨，在这样的缓涨当中震荡上行，而后呢低点和低点相连，对应的是一个加速。加速之后呢，后面再经过这样的一个加速赶顶，而后的话呢，它经历高位出现预警开线，然后的话呢，出现这样的一个筹码的出逃，或者出现这样的一个破位。好，那么我们来看，好，对应的先是缓涨，然后呢，分歧当中略有加速，然后呢，再进行加速，后面呢有一个再往上的加速赶顶，就是由缓涨到加速的一个过程。那么当前的话，其实对于锂电池板块指数的一个表达来讲，它走的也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说呢，在往上的过程当中，从再往上的话呢，它会不断的风险的系数会增加，但是呢我们要通过观察前面的它是怎么见顶的来做预防。好，例如说我们来看一次又一次，例如说呢对应的它的一个走法的话呢，往往经历的每一次基本上都属于由这样的一个缓涨到加速，加速过程呢这是一个勾住了一个顶部平台，然后呢破位，好，这样的缓涨，然后呢到这样的加速再加速，然后呢有顶部平台破位，缓涨加速，而后的话呢有这样的一个顶部平台破位。那么我们重点研究的是顶部平台这个位置呢，它是在上涨的过程当中呈现的是好均线多头排列，而后的话呢量价背离，以及最终是属于这样的一个趋势线结合呢均线的一个双重破位。这个均线的视角的话呢，对应的例如说在这个位置它是属于已经经过加速过之后已经走出这样的一个震荡的一个走法，但是呢 MACD 顶背离，量能来讲的话呢也是这样的一个量价顶背离，而后的话呢出现这样的一个均线的一个破位，以及呢颈线位的一个破位。好，我们再去看对应的在上一轮的话呢，它也是属于在反弹的过程当中呈现的是什么呢，呈现的是好 MACD 顶背离，量价背离这样的一种状态，而后的话呢前面它是属于缓涨加速，然后呢再呈现的是一种向上加速的状态。那么在它良性的状态当中，沿着五均上行，回撤深度不破13天均线，而后的话呢出现这样的一个回落，再反弹，量价也背离了， MACD 顶背离了，那么高度小心。那么当前我们来看有没有出现这种信号。第一个，从量能来讲的话呢，它还是属于这样的一个温和放量的状态。好，第二点，从 MACD 角度来讲呢， MACD 当前还属于这样零轴上方金叉状态。好，从它的一个开线和均线的视角来看的话呢，那么它是还在给新高，均线的视角下呢它属于53140还呈现多头排列。所以说呢，像锂电池方向呢认为当前呢依然不能视为走完，后面呢依然有机会呢在要么是属于在冲高，要么是属于构筑这样的震荡的一个走法。震荡的走法当中呢，那么在观察下方筹码的一个松动，以及呢量能能不能保持住。好，那么只要说呢它能够强制上涨沿五均，它只要说能够保持沿着五均上行，都视为一种理想的一种状态。
而但是呢，如果说镶上演五军之后，一旦出现防范的是预警 K 线，例如说高位出现十字星、长上影、高 K 低走这样的阴棒，那么呢，这是要短期来讲要防范的、要避险的，或者说呢要进行控制仓位的。如果回撤的话呢，那么再坚守十三天均线，十三天均线不破，那么呢回落之后呢，一旦会有反弹的可能性。如果破了十三均线，反弹站不上来，那么哎，防范的是由单边上转化为这样的一个震荡顶部特征的一个组件。好，这是锂电池板块指数的一个表达。然后我们再结合个股去看。好，个股的话呢，例如说像盛兴锂能，那么盛兴锂能这一只个股对应的话呢，它的一个走法也是创了新高的。那么对于创新高的个股的话呢，那么它的一个跟踪视角是什么的一个维度呢？首先，这只个股其实呢非常适合用咱们三线操盘的维度来去看。那么140天均线作为这样的一个重要的观察点。那么对于趋势类型的个股呢，每一次回撤到140天均线的位置，只要说支撑有效，那么呢它就是一个新的启动点或者新的一个重要的观察点。好，那么在连续上涨的过程当中，那么当前跟踪的一个视角是什么呢？当前跟踪的视角我们来看。好，用均线的一个维度而言，像53、140呈现多头排列，那么呢但是它的一个重要的坚守位却不是五均，而是13天均线。就说呢，像这类个股的一个跟踪视角的话呢，只要说它最终能够始终沿着13天均线运行，好，这是一个止跌，这是一个缓涨，低点和低点这是一个有加速的迹象。如果说呢它始终不回撤不破13天均线，靠近13天均线都可以作为一个低吸的一个节点，同时的话呢把近期低点和低点相连构成了趋势线，这个回踩不破都可以把它作为重要的这样的一个观察点来进行看待。向上的话呢，一个是防范涨停之后一旦向上再冲高不能涨停，就是偏离五均，偏离五均防回调，偏离五均可减持，偏离五均不可追。好，而且呢在上涨过程当中高度防范的是高位巨震防巨量，高开低走大阴棒，以及呢高位出现十字星或者是长上影不能向上补位。例如说像这一旦出现这样的一个信号就要高度去防范的。好，这是盛兴锂能的一个技术表达。好，那么当前的一个跟踪视角的话呢，是可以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再创新高小平台的一个平台的再度突破。突破的话呢，那么可以结合13天均线去看，只要说呢回撤当中不破13天均线，然后呢依然视为机会不灭，但是再往上呢一旦不能继续连板冲高，那么呢就会偏离五均。好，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多福多。那么多福多呢，相信大家不陌生，这一只个股咱们前面多次点评的一个视角的话呢，好，首先呢像前面是属于游资抱团，游资抱团过之后，那么它作为一个突破的做法，而且咱们前面给出这样的一个观点，就是呢刚刚突破前面高点或者说阶段性新高的，我们单纯从技术角度来讲，其实并不是看它的高与低来判断的，而是看它的一个不管是量价关系也好，还是说呢作为技术角度来讲，像平台突破之后那么平台的一个关键位。好，其实呢像多福多也好，那么这一只个股的话呢，它前面是以涨停板的方式呢突破前面高点，而后的话再向上跳空高开，它是一个突破型缺口，然后呢震荡两天回撤，当时呢认为它是一个更多是洗盘的动作。我之所以认为它是洗盘的，是因为下方在20、25以及呢对应的26、27它的筹码集中度比较高，再回撤的话呢连五均也不破，也不破上方突破的这样大的平台，作为一个突破之后的回踩确认，那么当前的再度走强。那么又经过两连板，那其实像昨天它是一个涨停但是没有封死，尾盘呢开了板，那么今天呢再度涨停，涨停的话上涨多峰。那么像这类个股的跟踪视角的话呢，其实也是属于再往上同样的不能连板就偏离五均，偏离五均呢就容易面临重演历史的重演，就是呢哎再冲高，或者说呢一旦不能连板哪怕是平开低开都有可能，或者说呢冲高之后只要不能连板就会面临短期的回撤，但是回撤下来之后呢，那么它的跟踪视角就会发生细微的变化，就不能再按照下方最初突破的这个节点了，而是呢随着筹码的一个移动，它的一个跟踪视角呢会不断的发生变化。什么变化呢？例如说在这个位置第一次实现这样的一个突破之后的震荡回撤的话呢，一个是看五均均线的视角来讲，第二个看什么呢？看下方这个位置的筹码作为强势的依托。那么如果说后面呢再往上一旦偏离五均回撤，那么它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参考在什么位置呢？小的平台以及呢这个位置的筹码密集区域，回撤不破又会作为新的一个观察点，新的一个低吸的节点。好，如果说在这个位置震荡当中再行走强，那么这个位置又会作为新的依托，新的这样的一个技术参考节点。好，这是
多幅多的一个技术关键是技术跟踪。那么这从均线的维度来讲呢，当前是属于53、144上演多头排列。上演多头排列的话呢，那么同样呢，它只要强制上的沿五均，它只要保持在五均上方，沿着五均上行，温和放量都是一种健康的状态。但是呢，向上防范，一个是防范的是偏离五均防回头，第二呢，防范的是高开低走，以及让高位出现巨震放巨量，以及让高位出现十字星上长上影，不能补位。好，那么回撤的话呢，一个是五均不破可持有，第二呢嘛，如果说哎偏离五均减持，那么回落13天均线不破，那么呢贴着13天均线是可以把握它的一个波段的低吸节点。那么13天均线一旦破了，那么不断走坏。好，那么我们来看的话呢，对应的这是低点和低点相连，当前也是可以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低点和低点相连，它震荡当中只要说不破这样的节奏，还是有机会呢再向上赶顶或者向上加速的。当前它已经处在这样的加速的状态了。好，这是多幅多。好，那么我们再继续往下面去看，例如像华友钴业，华友钴业呢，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呢，对应了当前的一个做法，咱们怎么去跟踪？首先前高附近是有承压，这是一个关键点。第二呢，它在上涨的过程当中，咱们前面给它的一个观察视角的话呢，是属于用趋势均线和趋势线的双重维度。从均线的维度来讲的话呢，53、144多头排列，但是呢它连续多天的话呢，更多的说它持有盘中破位五均又收上来。那么从波段的角度来讲呢，坚守13天均线，然后从趋势线的维度来看的话呢，对应的低点和低点相连，那么当前它的一个低点和低点相连的话呢，又会发生细微的变化。好，列说对应的低点和低点相连，其实呢也和13天均线基本上相重合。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它只要说哎震荡当中不破这样的13天均线，也不破这样的趋势线，那么还有机会呢震荡中再走强。但是呢向上一旦一个是防范缩量，一个是出现上影长上影，然后呢前高又没有及时的突破，那么呢还是要进行防范，或者说不要轻易的去追。但是下方的话呢，我们来看当前它下方的这样的一个筹码是比较稳定的，从60到75、90、105这样的筹码是比较稳定。如果说后面在冲高或者震荡过程当中，下方的筹码明显的减少或者松动，那么也要进行防范。好，这是华友钴业的技术表达。好，那么我们再继续往下面去看，像赣锋锂业，赣锋锂业的一个技术表达的话呢，咱们同样的从均线的一个视角的话呢，53、144上演的是一张的一个多头排列，多头排列的话呢，对应的强制上的沿五均，然后呢波段的维度呢坚守13天均线，然后呢前高附近又有承压，承压的话呢，而且近期这样的一个上涨的话呢，我们会发现它的一个节奏是属于原先呢是属于这样的一个小的平台突破，小的平台突破过之后的话呢，对应的走法的话呢，上涨然后震荡，上涨震荡，只要说它震荡的一个幅度比较小，然后呢时间周期的话呢对应的不是特别长，它保持一种良性的一种状态。因为呢从趋势线的一个维度来进行观测的话呢，对应的这是一个水平的止跌的走法，这是一个低点和低点相连，当前的话也是低点和低点相连。好，它也是从缓涨到加速的一种状态，那么走的强的话不排除再加速。好，但是呢如果说向下一旦破了这样的趋势支撑线，反抽站不上，那么它的一个做法呢就会一个是转弱，要么是由单边上转化为震荡，要么就转化单边下，所以说呢趋势线不能破，一旦破的话呢就要高度进行防范。好，那么前高位置呢当前上有承压。好，这是赣锋锂业的一个技术表达，用均线和趋势线双重去跟踪即可。好，那么我们再继续往下列出呢，像天赐材料，天赐材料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它也是属于不断的给出新高。那么给出新高，我们来看检验咱们刚才讲到的这样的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呢？首先从技术的维度来讲，它衡量的并不是价格本身的高与低，而是衡量的是它突破之后的量价关系，以及上涨过程当中有没有出现顶背离压，有没有出现咱们前面所讲到的预警开线，有没有出现这样的一个顶部特征，下跌的过程当中呢也有没有出现哎底背离，或者有没有出现资金明显的资金接力，有没有出现一定的有利于它推动上涨的一些信号，或者有没有下跌结构破坏等等，而不是看它价格本身。价格本身的话呢，那么咱们前面也讲到过，那么如果说在不管是基本面政策还是说它所在的方向各方面都比较向好的时候，牛市不言顶，熊市不言底。牛市的话呢，其实当大的环境来讲可能现在还谈不上，但是从具体的个股来讲呢，有的个股在走牛，有的个股在走熊，这是任何时候都会遇到的，都会发生的。
那么像天之材料当前的一个表达的话呢，对应的它今天收盘价呢，今天最高价是一个很有悬念的一个位置，为什么呢？99.88，走走拜拜，看它后面能不能创新高。当然了，从目前来看，它的一个趋势还没有坏，因为53、140在呈现多头排列，强势上的上涨沿五均不破可持有，偏离五均可减持，13不破可低吸，而且当前呢呈现这样的一个筹码的话呢，是属于明显的上涨多峰。上涨多峰是续涨的一种状态，那么我们再来看前面也是属于这样的一个好，从 K 线结构来讲的话呢，回撤不破前低反弹又新高，回撤不破前低反弹又新高，但是呢，一旦出现这样的一个下方的筹码有明显的松动，明显松动过之后呢，出现这样的高位长双阳，高位十字星矩阵放量，然后呢出现就不能上涨补位，这就是一个预警开线。预警开线出现过之后呢，后面破了13天均线，后面呢连续几天都收不上来，那么就是一个必须要防范，必须要进行规避，或者说呢离场的一个信号了。那么当前的话呢，目前为止还没有出现这样的一个信号，但是呢我们接下来要看的什么呢？向上，那么会不如果说出现这样的一个长上影或者出现这样的十字星，都要高度进行小心防范。那么如果说呢震荡当中始终不破五均，沿着五均上行，温和放量，那么还是一种良性的一种状态。好，这是天赐材料的一个基础表达。好，那么对应的话呢，再结合趋势线的一个视角来进行看待。那么从41.8的位置，我们把低点和低点相连，好，低点和低点相连，低点和低点相连，它如果说保持这样的一个节奏的话呢，那么还是一种健康的状态。但是对于个股的表现来讲，列出呢，尤其是短期已经翻倍的，那么呢，由缓涨到加速再加速，后面的话呢，一旦往上不能加速了，它往往呢就会构筑顶部平台。好，这是天赐材料。当然像这样的个股点评呢，只是说我们用什么视角来去跟踪和观察，而不是让大家去追高啊，因为再追的话呢就有点在云端之上高处不胜寒了，只不过它当前确确实实没有走坏，均线趋势筹码好。那么再往下像天齐锂，天齐锂的相信很多朋友都不陌生，咱们前面讲的一个视角的话呢，其实用这样的一个单纯的技术维度来讲它是有效的。这个技术维度是什么呢？用趋势线下方低点和低点相连，上方高点和高点相连，那么在这趋势通道内靠近下沿呢找这样的机会点，那么靠近上沿的话呢要找这样的一个风险点或者找这样的卖点，同时的话呢，那么在前高承压，前高有这样的一个承压，当前的话呢对于这个股它有一个小小的隐患。什么隐患呢？它的量能来讲的话呢是属于整体来讲是属于有这样的一个量能有缩减的。那么下方的话呢对应的一个是趋势线，一个是13天均线的位置，只要说不破，那么对应的还是有机会呢这当中再走强。如果说整个板块走强的话，这样的个股它也容易再出现走强。但是呢如果说13天均线以趋势线一旦破位反手站不上，或者呢出现这样的一个冲高回落，或者出现这样的一个高开低走，或者出现这样的一个阴棒下来破了这样的一个趋势线的位置，一定要第一时间有多快跑多快。好，那么我们再来看它历史的一个走势。历史的走势的话呢，它在走强的时候用均线的一个维度来讲，强势上的沿五均，五均不破可持有，偏离五均可减持，13不破可低吸。那么与波段作为它的一个以13天均线作为它的波段的一个坚守位，那么对应的好，那么它的一个走法的话呢有缓涨好到这样的一个分歧当中加速，加速当中再加速。好，但是的话呢一旦破了13天均线，一旦呢破了13天均线同时破了这样的趋势线，那么这就是一个逃命的一个信号了。但是在前面呢列出出现这样的一个节点的时候，列出呢出现这样的一个频繁的十字星上影线不能补位的时候，这是要逃顶，但是呢一旦破位那就是逃命。好，这是预警开线。然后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对应的我们来看，好，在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呢，下方的筹码呢在开始松动，或者是明显的在进行松动。好，这是天齐锂的基础表达。所以说后面呢依然可以跟踪的一个视角的话呢，当前其实它下方的筹码是有松动的，下方的筹码是有松动的话呢，其实像这样的个股它的再往上全靠新的资金去接力，其实呢也是对这一只个股来讲的话呢，那么密切防范它下方的趋势支撑破了，那么一定要及时的去应对。好，这是天齐锂。那么我们再来看呢像诺德股份，诺德股份的一个技术表达的话呢，它当前是处于刚刚处在这样的拐点处。这个拐点处呢我们来看，从最高呢从16.56的位置，这个位置呢是个颈线位，而且呢它上一次的话呢冲高也是到了这样的颈线位的附近承压回落下来，
那么从缠论四节下呢，它就属于大的级别这样的一个中枢向上离开段，向上离开段之后呢，回撤到这样的一个中枢平台上沿与不破，给出300的话呢，当前处反弹的过程当中，目前来看它只一个大的日线的线段上，而且呢无背驰。如果说从传统角度来讲，这个位置可以把它当成双底结构，双底结构之后呢回落下来，只要不破颈线位都是机会点。这是双德股份的技术表达，这是诺德股份的技术表达。然后我们再来看，再来看的对应的话呢，它当前的话呢有五天均线上方140天均线，连续1、2、3、4、5天呢都在140天均线上方。其实呢像这样的个股走法的话呢，对应的下方7块钱8块钱有筹码集中度，然后呢均线上穿140天均线，五均上穿144天均线，然后呢价格上穿140天均线上方，那么只要回踩不破是140天均线，都是一个新的机会点。那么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呢，它接下来当前量价齐升 ，MACD 呢零轴上方，筹码的话呢下方筹码比较稳定。那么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呢，对应的个人认为还是有机会再继续往上的，不管是补涨也好，还是属于走延续趋势也好。好，同时的话呢，如果说从依然用均线和趋势线双重维度来进行跟踪的话呢，从均线的视角来讲，震荡当中不破140天均线都是机会点。那么接下来呢，53天均线大概率也要上升140天均线，形成这样的多头排列。而后的话呢，波段坚守13天均线，短期的强度的话呢，看五均。好，如果在这是刚刚出现拐点的处呢，那么140天均线的位置可以作为参考它的次日止损。这是从均线的维度来看。那么从趋势线的角度来讲呢，当前还属于把它低点和低点相连，处在这样的一个趋势支撑，震荡当中不破趋势支撑都是机会点。那么向上的话呢，那么最终我们当前只是走着这样的一个止跌。好，先是赤跌，然后止跌，然后呢分歧当中加速过之后呢，如果说始终不破这样的趋势线，那么它大概率后面可能还会有再度向上加速的一个做法。当然了，如果说破了这样的下方这样的趋势线，那么另当别论，该防范防范，该认输认输。所以呢，在股市当中认输不丢人，丢人的是属于输了不认，错了不改。好，这是诺德股份的一个技术表达和跟踪视角。好，那么呢最后我们再来看像永泰科技这样的个股呢，它的一个走法当前呢也是属于这样的主升的一个阶段。但是呢像这类个股它的一个当前的一个位置的话呢，是属于53、144多头排列的一个状态。那么我们来看，其实呢用咱们前面三线操盘的维度来进行跟踪的话呢，其实方向如果说选对，而且的话呢对应的趋势线均线和趋势线双重的一个运用，波段的坚守位呢参考13天均线，人的短期强度呢看五均，这是在多头排列的状态之下。如果说是在震荡或者是在这样的一个均线粘合，你看均线是没有用的，这是咱们前面有专题的讲解。然后呢量呢来讲是有配合的温和放量， MACD 呢在零轴上方这样的一个强制状态。好，那么对于永泰科技的话呢，对应了当前它在网上呢随时可能会面临短期的震荡或者是剧烈的一个震荡或者调整。为什么呢？前高的位置即将面临前高的位置是有承压的。好，这是永泰科技。但是呢当前的走法呢确确实实并没有走坏，还处于这样的延续当中。延续当中我们看它的一个历史的节奏，从8.77块的位置，好，震荡当中冲高震一震，然后呢处于均线的一个拐点，均线拐点形成过之后的话呢，好，连续冲高震荡，冲高震荡再冲高，后面呢大概率再往上的话呢，随时可能会面临小周期的调整或者是震荡。震荡当中它只要保持住这样的一个节奏，一个是均线的维度不破13天均线，从趋势线的维度来讲呢，低点和低点相连不破这样的趋势支撑，那么它都对应的是个良性的一种表达。但是呢如果说一旦出现这种连续的中阳之后，一旦去追可能就会面临强洗盘的尴尬，一旦面临这样的一个长阳之后再冲高，一旦去追可能会面临这样的尴尬。好，这是它的节奏点。好，以上呢只作为技术巩固经验分享，不作为买卖依据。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击关注，同时欢迎积极的留言和点赞。大家呢也可以举一反三，用这样的一个视角，趋势线和均线的双重进行跟踪，双重进行表达，尤其对于一些趋势类型的个股，它是一个非看上去非常简单，实际上又非常实用，愈简单愈实用。好，再见。